今天吃个牛窝锅，浇点咱家的混蘸料。今天顾不上拍视频，最近放假电影人太多了。最近羊头直接是没顾上吃。烫死了。这筋筋拽拽的。中间这有一点油，可以不吃啊。我手烫着最怕了。把我的筋去掉。烫死了！蒜水水。热了3个5三人，点水。自熟的。太好吃了吧！这酸辣粉。来一点酸辣粉，宽的酸辣粉，喝是找给压扁的，懂不懂？这酸辣粉一箱才19.9，一箱19.9，6桶子，6桶。2家是39。